国外去玩，有不少机场都会提供游客租借手机的服务。不过台北市一位李小姐向中视新闻投诉，她到香港去就在赤腊角机场使用这项服务来租了一只手机，只不过当她去还手机的时候，却疑似是遭到了刁难，被质疑说是不是用副厂的传输线来换走了原厂的传输线，被当场要求赔偿港币150块。虽然说到最后，业者表示恐怕一切是误会一场，但是却让李小姐真的是碰到了很大的纠纷和困境。这一切虽然说呢，好像现在是云淡风轻，但是我们要教您了，出国租借手机该怎么样避免自己卷入纠纷呢？请看我们的报道。为了能在香港随时随地用手机上网分享旅程当中的点点滴滴，李小姐在当地租借了 Handy 的手机服务，没想到就在归还的时候遇上麻烦。说这条线他们公司不可能会出，他们公司没有存在这种线，然后又拿了另外一条我们从来没有看过的线，说他们给的应该是这一条。对方质疑李小姐偷天换日用副厂换原厂，但是掏出身上所有3C 产品，完全没有这个品牌的手机，就连身上唯一同品牌的相机充电孔也都不上，眼看就要登机了，只好付出港币150元买下这一条传输线。我摊开来，然后说：“哎，请问确认一下这些东西都没有任何说明，说哎，这些东西都是三星的。我们台湾人，我干嘛要拿你的线回家干嘛？神经病，当纪念品吗？”出现的一个误会，我们不会故意这样刁难我们的客户的。我们会把每一个我们的这个配件呢，都会贴一个防伪的标签，他也可以把这个东西呢，可以拍个照拍下来。作为一个记录，也是个很好的方法。这个 Handy Hong Kong 公司只要租手机就能3G 无线上网，最好康的是拨打台湾市话完全不用钱，一天只要68元港币，比开漫游还要便宜。这次爆发争议，下次最好还是得当面确认拍照存证，避免类似争议发生。